什么是街唱的参差？梨花的声音秒杀小鲜肉。最高点，日本酸，属于喜马拉雅天。最东边，下大雪，大雪飘在漠河边。最西边，一浪烟，风在喀什转个圈。最南边，一海边，弄懂出海浪滔天。林俊杰其实不是门没锁，而是麦没关吧。门没锁，门没锁 ，Oh baby， 门没锁，门没锁 ，Oh baby， 门没锁，门没锁，门没锁，门没锁耶，门没锁耶。我下了一个苹果。不知道的人还以为3个人合唱3首歌呢。你热爱的一切都旧了，所有你曾经嘲笑过的，你变成他们了。时光不再，已不是我们的世界，它早已物是人非，让人崩溃，意冷心灰。Just 那么年少，还那么骄傲，两眼在造傲，不肯就让。当然，最特别的还得是雨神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浓水不是晚酒，十万眷恋却道海棠依旧。你是绿肥红瘦。看得出来，超越妹妹真的尽力了。丑八怪耶耶耶！还好不会像我新歌。哎，有一个什么新歌来着？你就像一把火，一把火。你就像一把火，你就像天外来物，你就像天外来物，你就像天外来物一，你就像天外来物一样，你就像天外来物一样，求之不得。杨春月，刚刚这一会儿时间已经写出3首歌了。真的吗？你还是唱一把火吧。